家有参加过日本夏日的花火大会吗？热海海上烟火大会是静冈县热海市的招牌活动，最大的特色就是不用座位费就可以在视野开阔的位置欣赏到烟火。热海商店街也非常的热闹，可以吃到超人气布丁以及许多日本的在地小吃。今天就跟着 Kumo 一起来去热海吧。拜托，我想要你要哪一个？你要哪一个？我想要仙子伊布或者是柚基拉斯。好，开。仙子伊布，仙子伊布，哇！一抽入魂，一抽入魂，好可爱。哎呀，是什么？鳗鱼。鳗鱼。什么表情？你不能接受是不是？鳗鱼是来红姜，我没有想过它这么大颗蛮大个，然后里面有个戒指这样子。对。我去求婚。我就直接分手。现在要拆了。哈利波特扭蛋，每个都看起来都很可爱，所以来扭一个。500日币。我扭，那我要扭了哦。是什么？是什么？看不出来，看不出来。等一下，谁可以帮忙我拿一下？有咆哮性哎。对啊，超可爱的，这一组超可爱的。怪兽书也不错。对啊，这没有雷。你不要拆人家脸，好紧张哦。你也转一个。哦，是那个。巧克力蛙。巧克力蛙。蛮大一颗的。对啊。哦，你还是巴士。好可爱哦。巧克力蛙超可爱的。那巧克力蛙是可以打开来，里面有。这样可以看。可以哦。可以。要不要来一颗？我先看一下有没有加强。马上跑掉。打开之后，里面是个纸盒。没有青蛙？纸盒没有啦，然后里面还有一个青蛙。青蛙放在里面。对，青蛙的话就是那个亚克力，所以是硬的。很还原呢。对啊，仿佛是真的巧克力青蛙一样。可以，这一台可以转。可以转。应该用不到吧？用不到。这阵子逛街都看到日本流行这种金属细框的墨镜。斯文败类的部分，只有败类，没有斯文，还不够斯文，只有败类。斯文败类，可恶！最喜欢斯文败类。我们抵达热海了，坐了1个多小时的普通车。其实大概是2小时吧。2个小时。大家有睡着吗？人算蛮多的，然后刚刚在车上也有看到已经穿好和服的日本情侣。一出站的右边呢，就是热海这边最有名的和平通的商店街。这什么？好可爱哦！等一下。哎呦，马上被吸引了。这超可爱。好可愛哦。始まりの鐘が鳴る新しい旅の幕が開く日本への道心躍る。现在来到热海商店街，人蛮多的。对，逛一逛，吃一点晚餐，待会准备去烟火站位置。馒头吗？街の隅で見つけた小さな喫茶店温かいミルクコーヒーとケーキの香りが漂うお店の主人との愛はもうこの旅の宝物になる夕日が沈む海辺波の音が心を洗う砂浜に残る足跡が日本の旅素敵な思い出买了2球，快融化了，因为现在非常的热，所以现在都要融化了。一个口味是那个
桃子红茶，一个口味是哈密瓜，这两个都是现在这个季节日本的当季水果。我觉得它把水蜜桃跟红茶的味道融合的非常的好，不会让你觉得说，红茶茶味特别重，或者都是水蜜桃味道，它就真的是水蜜桃红茶的味道。然后，哈密瓜的话完全不甜，就是它就是有哈密瓜的清香，不是哈密瓜牛奶，所以你吃起来会觉得很清爽，然后没有额外添加一些为了要增加哈密瓜风味的甜味，好吃。刻まれる日本の旅素敵な思い出風に吹かれ笑顔で歩こう新しい景色新しい出会いこの旅が私を変える旅は終わり哇，热海布丁排超多人的。追寻热海布丁的男人，布丁要排队，要继续往下走40公尺，然后这么多排队的人。我们现在抵达热海海滩，对，已经有非常多人占位了。对，我们现在要去找一个好的位置，赶快站一下好的观看位置，不然超多人爆掉了。饭看起来也是集中在比较远的这一区，视野应该相对会比较好，只是待会散场的时候就要走比较远一点。现在就定位，超爆多人，拿出很赞。火烧云吗？夕阳。我们刚刚忙着找位置。この旅が私を変える夜になり街が輝く明かりが灯る星が輝く自転車の明かりが導くように私たちの旅は続く山の中を歩く道木々の陰に隠れた温泉湯煙が立ち上る